我看《晋级的巨人》一直宕机，一直宕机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呢？我也不知道哎，一波一波它都一直跳掉关机，关机了，然后就不能看啦，又要重玩一次。啊，是啊，这样子啊，好奇怪哦，好烦哦，要看好多次才看得完一集。啊，你好可怜呐！那你来帮忙啊！我要怎么帮忙呢？你不要一直来烦我，就是帮忙了。嘿嘿嘿嘿嘿。你干嘛一直看呐？哎，小鸟 ，Hello， 小鸟，小鸟儿，小鸟儿，小鸟儿，小鸟，小鸟，小鸟。